在金融圈流传着这样一句话，人无股权不富。还有一种预言说，未来的富翁都是来自于股权投资。由此可见，股权投资是当今中国最赚钱、盈利能力最强的一种投资模式。换句话说，如果你找到一个有潜力的企业去投资的话，那么赚钱这件事对你来说简直比呼吸还要容易。事实胜于雄辩，我们来看几个例子。1999年1月15日，18个怀揣着梦想的年轻人建立了阿里巴巴。2014年，阿里巴巴在美国上市，市值一度超过到了2000亿美金，逼近工商银行总市值。这18个人都已经成为了亿万富翁，从创业时只有50万人民币的价值，到上市后2000亿美元的市值，市值增长了200多万倍。软银集团董事长孙正义正是凭借当时对名不见经传的阿里巴巴的股权投资，而一举成为当今日本的新首富。